好，欢迎您继续收看今天 VOA 卫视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们知道为人父母为子女全心全意的付出，这种精神是相当令人敬佩的。那么现在呢，近年来这个台海两岸呢，可以说是不约而同的出现了一种叫做妈宝现象。这个妈宝呢，就是说妈妈的宝贝。其实这个妈妈的宝贝在现代的意义衍生出来呢，就是成年人已经长大了，可是他没有能力，或者是他不想独立，凡事呢都是由爸爸妈妈来做主。有一位批评妈宝的教授啊，就认为说这个现象应该检讨的，就是造成妈宝现象的怪兽家长，他把家长用怪兽这两个字。那本来应该独当一面的成年人呢，居然是变成了妈妈的宝贝了。那么是怪兽家长造出了这个妈宝呢，还是说这个大环境把家长变成了怪兽呢？哎，越来越普及的这个，到底应该是谁的责任、啊？没错。所以呢，我们今天在这个话题当中啊，就来讨论这些问题了。好，我们今天很高兴能够请到两位嘉宾在节目中来跟我们一起来参与。一位是在演播室的滕如燕女士，滕女士您好。你好。啊，滕女士她是在马里兰的 CNT 青少年科学学院的创办人哈，也是负责人。另外一位我们高兴的是请到在马里兰州罗耀劳大学担任访问教授的贾云帝教授。贾教授您好。你好，欢迎您再次来参加。对了，林生啊，讲到这个妈宝哈，这好像妈妈责任都是在妈头上啊。不知道为什么还是除了妈宝啊，前段时间还有这个虎妈的这个说法、啊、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爸宝或者虎爸的说法。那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了。我想来首先请教一下这个贾教授哈，在我们谈论这个进入话题以前，我先来讲一下哈。滕女士，我们也知道这个妈宝这个话题哈，是最近这一阵子来积极就说有大辩论产生的。怎么来的呢？我们来看这个画面，就是台湾政治大学一位教授，画面中的这位刘洪恩教授，他呢在他的 Facebook 上就跟学生写说，如果你是妈宝爹宝，那你就不要来修我的课了，你应该是大人了。假如你不能够像大人一样，请你回去读高中、读小学或者是幼稚园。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个现象呢，他就说这个造成妈宝的就是怪兽家长。此外呢还有一现象，比方说像台湾大学，这是第一流的大学了，可是呢那教务长就很痛心，他说学校一开学宿舍开放了，那应该是大家搬东西进来了，结果看到是父母亲满身大汗啊，替儿女们搬行李进宿舍安顿，孩子们在旁边玩手机。所以他说这个现象令人很头痛，也很伤感啊。所以呢我们今天要开始谈这个妈宝问题了。首先请贾教授您来谈一下哈，这个妈宝现象为什么越来越普及？我们知道两岸台湾大陆那个环境是不太一样的哈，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呢？为什么越来越普及啊？我想越来越普及啊，一个比较现实就是比较及时的一个说法，就是小孩子现在一个家庭小孩子越来越少，少子化。因为少子化的话呢，你资源就比较集中。你当以前一个家庭有五六个孩子的时候，妈妈没有办法每一个孩子都照顾的应应俱到了。那现在只有一个孩子两个孩子的时候，那妈妈就是可以什么事情通通帮你做，喂你吃饭啊，帮你折衣服啊，叮咛到无微不至。所以我觉得少子化呢可能是最及时也是最现实现在面对，所以现在这个普及的原因，我想是因为资源非常集中的关系。这是贾教授介绍了一下，就是他的这看法。其中贾教授谈到了就是这种少子化，就是在中国大陆，就是因为计划生育政策，比如说只准生一个孩子，那么出现了可能就是说因为这一个孩子可以说有六个大人在呵护这一个孩子了，是吧？除了父母之外，那还有爷爷奶奶、姥姥姥爷，那六个大人在呵护他。我想请这个如燕女士啊，你谈一下。我听说你这个机构青少年科技学院经常到中国大陆去做一些支教这样的一些活动，一定去过中国很多地方。刚才谈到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妈宝现象，刚才婉成也在谈到，就是说越来越普及了。我倒想质疑一下，就是有那么普及吗？是，当然我不否认，像刚才谈到这些现象会有的，肯定是有。它是一种越来越普及的现象吗？其实因为我们 CNT 青少年科技学院做了五年的去中国大陆的社会实践，我们叫社会实践活动。我们每年去主要是农村偏远的地方。因为在中国现在有一个特殊的情况，就是发展不是那么平衡。大家国际上看到的繁荣的中国，像上海、北京，
但不是所有的城市。所以过去五年里，我们去过四川，去过山东沂蒙山区，去过浙江的偏远山区，去过安徽贫困农村。所以我们主要去的这些地方，这些地方我们所看到的并不是说大家想象的妈宝。那边的孩子因为现在还属于比较贫困，需要帮助这样的一个情况，他们去学校都很艰苦，要一个小时一个半小时骑自行车到学校，所以不存在有那么多人苛负，所以不存在妈宝现象。对，显然这个妈宝这个出现的话，还需要一点这个经济条件哈。刚刚您先讲六个大人来照顾一个小孩，哇，然后加上家里如果再请个阿姨的话，那孩子根本就不需要做任何事情啊，这个什么东西都把你弄得好好的哈。那这个妈宝其实呢，在被大家讲到一个现象，一个特征，就是说他不能独立，他其实已经是大人了哈。我们来举几个例子好了哈。首先我们来看看我们准备的一个图像，里面也是看到了这个有一个人，他就写说他到大陆去工作的时候，他负责为公司招聘。OK， 就招聘的时候呢，就来了一些年轻人，就他发现这些年轻人来应征的时候，连妈妈也带来了。所以呢，这个妈妈来跟他一起应征的时候呢，我们就看到这个画面上写的，就是说，谈到各种问题，比方说这个食宿的问题、薪水的问题啊等等之类呢，都是妈妈出面来那个谈判协商的。那要妈妈点头的话，这个年轻人他才敢接受这个工作。所以呢，以这个状况来看，那年轻人他根本就没有办法自己做主啊。所以回过头来，我想问一下。贾云地教授，您是研究发展心理学的哈，您从这样的一个现象，这个例子来看的话，您觉得您看到这个妈宝的问题出在哪里呢？我觉得这个可以从两个方面来看啊，一个从一个大环境跟那个个人因素。大环境来看是现在因为中国呢东方社会通常是集体主义，那你集体主义的社会下长大的孩子，你通常不会把你要求他独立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教育方针，所以基本上你是希望小孩长大以后他能够照顾父母，能够照顾弟弟妹妹，能照顾爷爷奶奶。所以呢，在这个环境上长大的孩子呢，他有很多的责任。那当然他通常呢在这个环境下长大，他也非常孝顺，他也会顾家，所以在这个大环境下，他其实他需要的这个教育的方针是我需要孩子将来能够照顾这个家庭，所以这个变成这个关系非常紧密。再来就是说，这个大环境是说我通常呢，尤其在这个升学主义下面长大的孩子啊，我不要你去操心什么家庭琐事，我也不要你去做饭照顾弟弟扫地，我只要你认真读书，你去念个一流的大学，念个博士，那你就光宗耀祖了，我们就光耀门楣了，那就可以了。所以基本上他们对小孩的要求是，你只要读书，你什么都不用做，什么事情我都帮你照顾得好好。所以从这个大环境来看，那这个就是我希望的孩子将来长大是这个样子，那么我就是怎么样用这个方向去教养孩子。那从个人因素来看，我是觉得其实你说孩子依赖妈妈，其实妈妈也是依赖孩子，他的那种不安全感，他希望孩子得到加倍的照顾，我害怕孩子受伤害，我害怕孩子受欺负，什么事情我通通都要怎么讲，微处理，做小细节我通通都要照顾得非常周到，基本上是妈妈一种心理的一种不安全感，我没有办法放手去做，我不希望我的孩子受到伤害。所以从这两个大环境跟个人因素来看，一个愿打一个愿挨，老实说妈妈照顾孩子呢，孩子也愿意，我这样就省的事情省的方便，但是制造下的产品就是很依赖，没有办法独立，什么事情都需要大家打点。所以基本上你教育出来一个孩子可能 IQ 很高，但是 EQ 很低，就是说他在某一小方面是很有成就的，但是没有办法处理生活琐事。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很多原因啊造成现在这个现象，但是少子化，这个资源变得集中，那就是一个非常及时的一个原因。接下来贾教授，我想接下来让你谈一下，刚才听了你刚才的这个说法，似乎就是妈妈和子女啊，父母和子女是双方都是愿打愿挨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了。那在你看来啊，刚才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谈到，到底应该是
父母应该负更多的责任，还是子女应该负更多的责任，还是社会应该负更多的责任？我想这个大部分都是三方面，就是如果今天这个孩子已经大了40岁了，妈妈还是帮你去停车，妈妈还是帮你洗衣服，妈妈还是帮你挑老婆的话呢，我是说要这样子放手，要妈妈放手，那是不可能的。这个要怎么做呢？我觉得是从小一点一点的来，慢慢放手，让他去经历失败，让他去自己有解决能力的解决问题的能力。这个是怎么样教小孩子成立一个模式去处理生活的琐事。你今天如果已经一个妈宝已经形成了，我是觉得要马上改变变成一个独立的人是比较难，但是我是觉得这个责任是三方面，可以慢慢的一点一点的改变。所以今天如果您有个小孩的话，是一个三岁四岁的孩子的时候，你就可以慢慢的让他去尝试，让他去尝试独立，让他去尝试错误，让他去试着做一些事情。但是今天如果是长大的话呢，那我是觉得改变就稍微难一点。那社会上我是觉得当然也是负一些责任，我觉得这个环境通常是不太容许大家失败的一个环境，所以妈妈总是心疼儿子心疼女儿，怕输在起跑点上，所以我能帮你做多少就做多少。但是我是觉得通常失败并不是一件坏事，我觉得那个反而是一个成长的机会。贾教授讲得很有道理哈。那滕如燕女士，您觉得呢？就是说如果我们来看今天的题目，这个妈宝现象该怪谁，刚刚那个讲的三个方向了哈，那您自己觉得呢，是不是有什么样的这个轻重之分呢？你有什么看法？我非常同意这位教授的说法。就是这个三个问题，父母当然有妈妈有爸爸，然后有孩子自己有社会。其实我非常喜欢，就是在美国有一句说法，大家都喜欢说 Thank you for your opportunities， 感谢你给我这个机会。其实刚才教授说了，就是其实这个机会很重要。就是我们现在是面临一个挑战，现在就是孩子都比较少，家庭，所以呢妈妈其实也很依赖孩子，希望把精力放上去，然后那反过来呢，孩子也变得依赖妈妈，所以我们的父母有一个更大的挑战。其实孩子越少，我们的挑战越大，我们的挑战就是在于我们是不是愿意把这个机会给孩子，愿意让他有这个失败的机会。其实他们学习成长就是在这个每一次小小的失败过程中收获，所以我们的父母其实是蛮挑战的就像我做的那个青少年同在蓝天下去农村社会实践，是一个很艰苦的一个项目，而我们的目的呢，就是让孩子有这个机会去体验生活，体验艰苦，离开父母做自己的事情。像我们开始面试，就像你刚才提到的，开始的时候就有家长带着孩子，家长帮忙打电话申请报名，什么都是家长。美国也一样啊，也有，应该说美国也有妈宝。所以我们当初就跟家长说，半开玩笑的说，如果你继续再为你的孩子解辩，你自帮助他解释他自己的话，不给他这个机会，连给他介绍他自己的机会都没有，那他还有什么机会自己去成长？所以那这样的孩子，我们就是说肯定是 no， 他再聪明再优秀都是 no， 妈妈才突然意识到哦，是这样，我在剥夺他的机会，不是在争取他的机会吗？所以我们觉得，我是觉得就是说我们现在是有个挑战，我们怎么样要反过来思维，是给我们的孩子，包括家庭，包括他们自己，包括社会，给他们更多的机会，让他们锻炼，让他们成长。其实讲到妈宝哈，比方说有一个新闻很引起的广泛讨论，在中国大陆有一个50来岁的妈妈，她每天骑着自行车，然后去帮儿子抢占一个车位，9点多了儿子来上班来了啊，停好车，妈妈再把车骑走哈，这个经常是这样做的。那有人就说，你这个儿子太不孝，你早点来上班，不早点来自己找车位不就好了吗？干嘛要劳动妈妈呢？然后呢，有人就说，哎呀，
哎呀，妈妈喜欢做嘛，对不对？你干嘛剥夺她的权利呢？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很个别的一个现象。另外，这个妈妈可能她自己想着就是借这个机会锻炼身体，骑自行车。各有各的说法。所以贾教授，您看哈，对于做母亲来讲，我们都希望为孩子帮服务什么的。那孩子即使到了成年，他们都已经可以在外面做事啦，但心情上还是有点眷恋这个家庭啊，好像讨妈妈欢心，妈妈想做嘛，我就让你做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也不能责怪他这个人就是妈宝啊。您怎么看啊？是，这个就真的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您如果跟那个妈妈讲说，哎，你不要去帮我占车位，我自己来就行。搞不好这个妈妈还觉得你不孝，觉得您反而没有让我去做这个事情，我很愿意帮你做。这个事情啊，真的很难界定啊，因为这个妈妈非常愿意去为儿子做这些事情。那，这一讲到这个占车位，因为我们家就有一个妈宝，就是我弟弟，我妈妈就是每天去帮他占车位的人。那我跟我妈妈讲的这件事情，她就说我就是爱儿子啊，我希望帮他分担一些事情啊，他已经工作这么忙了，我能够做就做，我就是疼。那您要怎么解释这件事情？所以呢，我是觉得这个真是一个蛮为难的一件事情。您要这个妈妈不做，其实她也蛮痛苦的。但是呢，基本上我觉得这些妈宝长大的，她是有成就的，不是说她不是完全是没有能力的，她是有能力，但是她没有办法处理生活琐碎的事情，人际关系或者工作上的一些面临的一些问题，比较容易受到挫折。那受到挫折的时候，因为已经造成一种模式，就是反正我妈妈我爸爸会出面帮我解决这些问题。所以在大学里面，我觉得在中国，在台湾，我一个朋友才提到一个问题，说我在办公室处理一些事情，一个学生就是进来要我帮他看一些东西，您会处理吗？我是跟他讲，在美国的话，我们是不会的，是你要跟我先约时间，你不能占据我私人用的时间，你必须要尊重我的一些个人的一些权利跟一些空间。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问题。那通常在教育孩子方面，我是觉得中国的父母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你有没有给孩子一个空间，成长的空间，失败的空间，让他做自己，去怎么讲适应这个环境的一个空间。我是觉得现在的父母必须要看清这一点，您可以一个大原则控制住，但是小细节就不需要慢慢去，就是不要为处理所有的一些小细节，大方面你可以看，可以控制，但是小细节，我是觉得小孩子他必须去自己去处理这些问题。是，我们还有差不多也就是一分钟的时间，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请这个如叶女士来谈一下，就是在这种方式，在这样的父母呵护方式下成长起来的这样的孩子，他会给这样的子女造成一个什么样的影响？我觉得，这是一个，其实是一个蛮严重的问题，就是，如果就像教授说的，如果没有给孩子一定的空间，他们可能会有一技之能，他们也会做一些事情，成为一个完成一个学业，但是他们有很多细节，有很多生活上的问题是没有办法处理，他们没有这个机会，所以就变成最后他们会，要么就是说技能很单一。要么就是说会很 fragile 很脆弱，他碰到一些生活上的问题，他没有，他缺少了父母，缺少了他依靠的人，而其实他成长以后他都是需要独立的。那么这种现象如果日久天长下去，会给社会造成很大的影响。不过我们今天没有时间了，只能谈到这儿了。是，好，我自己也是我妈妈的心肝宝贝哈，但我不认为我是妈宝。好，非常谢谢马里兰罗耀拉大学的访问教授贾云地教授，谢谢您。同时也谢谢滕如叶女士来参加我们今天节目的讨论，谢谢您。谢谢。